作为蚂蚁王国的真正统治者，白蚁拥有至高无上的权力，但它只是表面风光，实际上只是生育工具，每3秒就能产下一个卵子。一生都在为蚁群奉献的白蚁女王，最后却被自己人杀害，以后的晚年生活到底有多凄惨呢？白蚁之所以被叫做活化石，能在地球上生存繁衍3亿年，这主要得益于白蚁女王的繁殖能力，这也是以后能成为蚁群统治者的关键因素。整个白蚁王国都是由蚁后一手建立起来的。每年5到6月份，我们能看到各种光源下面都聚集着成群的白蚁，在空中飞来飞去，这是他们每年都会聚集在一起举办的相亲活动，也就是我们说的白蚁的婚飞现象。在场的所有雌蚁都有可能成为新的蚁后，但这个建立白蚁王国的过程十分艰苦。雌蚁在完成交配之后，会从空中飞回地面，折断自己用来飞行的翅膀，找到一个绝对安全的位置，开始在地面上挖洞，这是它们用来产卵的区域，也是自己和所有后代将来生存的区域。因此这个洞需要挖好几厘米深，以后也不会再回到地面生活。修建好洞穴之后，雌蚁就需要在洞穴中产第一批卵，这批卵对整个白蚁王国是否能顺利发展非常重要，因此雌蚁会用自己的唾液包裹这些卵，尽力帮助它们孵化成功。在这过程中，雌蚁不能出去寻找食物，唯一的食物来源就是自己折断的翅膀。很多雌蚁都会因为食物资源不足而被活活饿死。想要建立一个白蚁王国还是十分艰难的。白蚁女王3个星期不吃不喝，才能培养出蚁群的第一批工蚁，这3周也是以后能撑住的极限了。她是否可以继续建立自己的白蚁王国呢？从第一批工蚁孵化出来到完全成虫需要3周左右的时间。如果雌蚁的身体能量可以支撑它度过这3周，那么这些工蚁成虫之后就会外出觅食，为雌蚁寻找食物，补充体力，帮助雌蚁完成它建立王国的大业。另一部分工蚁会留下来继续挖洞，扩建白蚁王国的生存空间。有了这些工蚁的帮助，雌蚁就可以继续产卵，这个时候它也成为这个王国真正的蚁后了。除了工蚁之外，以后还会接着生下兵蚁。和工蚁不同的是，兵蚁的上颚更加强壮，头壳也更加坚硬，头壳中有一个巨大的腺体，可以分泌出乳白色液体，这种液体具有麻醉天敌的作用。兵蚁担任保护整个白蚁王国的职责，有了食物来源和安全的保障，以后就可以安心繁衍后代了，进入稳定的繁殖阶段。为了不断扩大蚁群的规模，以后一生都在产卵，一生的产卵量能达到2.5亿枚，每3秒就能产下1枚卵。这种状态在以后接下来的10年甚至更久的寿命中会一直持续下去，直到以后进入产卵衰退期。以后的体长是所有白蚁中最长的，一些厉害的蚁后能达到100毫米左右，它们的寿命普遍比普通白蚁要长，一般都在10年以上，更长的甚至能达到30-40年。它的一生都在为蚁群做贡献，看似风光无限，其实是生育工具。白蚁女王死后，白蚁王国会不会灭亡呢？为什么说以后的晚年生活十分凄惨呢？白蚁女王到了产卵衰退期之后，产卵能力明显下降，这个时候为了继续扩大自己的白蚁王国，它会分泌出一种物质吸引洞穴外面的雄蚁，雄蚁和蚁后在工蚁的帮助下完成交配。这只雄蚁完成使命之后，就会被工蚁当作食物吃掉。在这次交配之后，蚁后会产出不同于以往的卵，以往的卵大多都是雌性，这是繁殖变异的产物。这种繁殖变异可以帮助昆虫快速形成复合社群，我们可以理解为白蚁群中的雌性比雄性更有可能承担起看护同类的职责，以后会尽可能的生出更多雌性。在这种情况下，白蚁群中很少出现雄性，而这次交配后产出的卵中既有雌性也有雄性，并且这些白蚁都长着翅膀，它们会在时机成熟之后进行婚飞，一些优秀的雌蚁会建立自己的白蚁帝国，如此循环往复，这就是白蚁王国生生不息的秘诀。不过这个时候的老蚁后生育能力不断下降，对于整个蚁群来说已经没有任何作用，蚁群中的副蚁后会接替它的王位，成为新的蚁后，老蚁后就会被工蚁处死并且埋葬掉。蚁后为整个白蚁王国的发展壮大奉献了自己的一生，最终却被自己的后代处死，这样的结局令人唏嘘。那么你认为蚁后的一生是风光无限还是沦为生育机器呢？